我们现在去看看龙津园，离这个五德园不远，下毛毛细雨啊，带一瓶水。这个观景台比较小，我们露营那里比较大。这里好多个石头啊，这些地方如果汛期的话，应该都是水都满到这上面来的。哇，有一条鱼，这是不是野鸭子啊？健康步道1800步，1350米，耗能57.6千卡，多走一步路，健康像棵树。指向这边，这边就是我们搭帐篷的地方，露营地，五德园。现在我在这边是龙津园，这两个沿江公园很长啊、哦。这条路也搞得很漂亮，铺得很有特色。这边是一些鹅卵石吧，上面还有篮球场。经过多少雨，才会走到终点？哇，好漂亮！你看对面的倒影啊，这个倒影太漂亮了，不是 P 的哈，柳树。哇，坐在这个地方就舒服，免费的运动场，免费的公园，太舒服了。羽毛球场，两个羽毛球场，两个篮球场。这个地方来住人太舒服了，太美丽了。走这条路，虽然我穿着鞋子，但是还能感受到有点按摩的作用，走一走不错啊。虽然说这是一个下水道，但是这样的设计的话来走还不错，设计挺科学的。这边有个厕所，我发现它这公园的厕所还挺多的。哇，这是什么竹子啊？这是什么竹子啊？这么漂亮，叶子还发黄，有点黄有点绿，桂花。我们过去的话就走这里面啊，回来我们走那个江边。落叶好漂亮哦，竹子，好多个竹子，太美丽了。又有一个厕所，他们这边的厕所很好哦，有这个残障人士专用间，轮椅可以进的。这里有个广场，也是可以用来应急避难的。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，好漂亮啊！对面那座山朦朦胧胧的起雾了，山上还有一个塔，有只鸟在飞。在这里休息一会啊，喝点开水休息一下，一个亭子这里很惬意啊，舒服，太舒服了。还有什么比这个舒服的嘞？情深深雨蒙蒙，世界变得好美丽，我就是世界变得好美丽。休息会啊，惬意啊，太舒服了。今天的雾比较大，一直下着小雨。这个是什么树啊？下面落了好多这个花瓣，这花瓣很漂亮啊，红红的，太漂亮了。这边还有个小池塘，没什么水。这个江面的倒影很好看啊，都是对称的，太漂亮了。那边还有个塔。过这条小桥，木的。哇，这里好漂亮，绿油油的。现在是已经是5点多了，下午5点多。这里很宽呐、啊，观景台。这边还有一条桥，三角梅。龙津园水库水系图，是个水库啊。这里又很宽呐、啊，很宽敞。太漂亮了，这个水声好大，
那边还有个人在划船，我们走近看一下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这边有一、二、三，有三个这种，应该是加固受力的，防止这个塌下来，防止这个拦河坝塌下来，这上面就可以抬高水位。对面还有一艘打捞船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感谢大家观看。现在是晚上6:30，公园的路灯都已经打开了。